目前这个时代呢，社会组织越来越多元化，任何人都有可能担任工作上、职务上或者是身份上的领导人。那么如何才能扮演好一位领导人的角色呢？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最好的领导人是啊，不相信也不以为自己就是领导人。最好的领导人不会呀、扮演着是一个领导人的一种姿态。最好的领导人呢，是让人家领导的人，能够让人家领导，自己呢，最后啊，是一个最能领导人的人。可能这种话人家很多人听不懂啊，其实很简单的，能够被人家领导，接受人家领导，能够啊认同人家的领导，你这个人是最受人欢迎的。你这个人呢，最能够配合人的，能够配合人，为人达成呢他所需要达成的目标，完成他所需要完成的工作，那你这个人是啊，每一个地方都会欢迎你的。像我们的龙禅寺啊，像我们法鼓山的僧团里边呢、也有这种情形。有的我的徒弟之中啊，有的人呢、每一个单位都希望他去，因为他去的时候啊，就能够把那个单位啊和谐起来。为什么？他都是被人家领导，这看看先到了你这个地方，他一定配合你；到那个地方，他会配合你。你想要做什么，你想要完成什么，他就配合你完成。所以像这样的人呢，人人受欢迎啊，人人欢迎他。但结果呢，他是被领导呢，还是领导人？他最初是被领导的，结果大家都需要他的时候，他其实他已经变成领导人了。所以这个非常微妙的。如果一个领导人摆了一个领导的架子，你们要怎么样？你们要听我的，你们不听我的你滚蛋，你们不听我的开除，你不听我的记过，你们完全听我的，那这种叫独裁。这个当然用权、用势、用钱，人家就是叫人到屋檐下不敢不低头。这个你的淫威他是服了，为什么？他要生活，他要赚钱，但是呢，是不是能够啊心悦诚服呢？不会。真正的好的领导人呢、一定是为人设想。他有什么困难，他替你先想好，或者是呢，他没有想到的，你提出困难来替你解决，他主动的替你解决问题。经常啊，替你主动地考虑到问题，想到问题。但是呢，他会尊重你，他不会马上啊告诉你，说你照我的意见去做，他不会，他尊重你，尊重啊你的意见。我不是一个很好的领导人，但是呢，释迦牟尼佛是我们的教主，释迦牟尼佛，他住世的时候就怎么说的？我不领众，他自己不是个领导人，身中的事，身中大家来管。所谓身中，就是大众的事，是大家来处理，大家来管理，大家来运作。
这是啊，以尊重大家的意见来啊处理大家的问题，大家的事务。佛没有事情，佛是他没有事情好做了，佛只是呢人家遇来的问题不能解决了，用佛的智慧，他说哦，这个事情呢最好是怎么处理呢，会好一点的啊，已经发生问题了嘛，这个佛已经替你解决问题，可是下一次同样的问题发生在另外一个人的身上，这个佛原来处理的问题的那个方式已经用不上了，那又来跟佛讲了，佛啊，你上一次讲的啊，告诉我们的方法对那个人有用，对这个人没有用，怎么办呢？哦，对这个人的话呢，你用另外一个方法好了。所以法无定法，因人而异，人需要怎么样子领导呢？你用什么样子的方式领导他？需要什么样的问题方式来解决呢？他就怎么样方法解决他？他没有需要解决问题，你不需要给他鸡婆。他需要解决问题的时候，你恰到好处的解决，替他解决问题。所以是，他不领导人。如果说一个公司的领导人，一个机构的领导人，你都能够有这种心态的话，有这种修养的话，你就会尊重所有的人，你把所有的人当成呢都是你的领导人，那你就会过得很快乐，因为你被领导，做被领导是要比领导人是快乐的，做领导人是很痛苦的，很辛苦的，在任何情况下能够啊被人领导是很幸运的，你能够经常做的自己是被人家领导的，就是说你是啊已经是长官了，你觉得你的部下是啊比你聪明的，你的部下会把事情做得比你更好的，你相信他们，那实际上他们就是领导你啊，这样子的话这个部下们呢一个单位一个单位一个部门一个部门做出来的事就是你要做的事，哎，这个多好，这个是最好的领导。说人心不同，各如其面。那么由于人与人之间的差异性，因此无论在工作上、方法上、观念上以及反应表达上，都会因人而异。那么身为一个组织中的领导者，如何让成员同心协力，发挥整体功能，让每一个人都能够跟他人保持和谐融洽的关系，这是一门大学问。身为一个领导者，该如何拿捏才能算善尽其职呢？让我们来恭请圣严法师为我们开示。一个人成为一个领导者啊，可能是有两种形态，一种是权威性的，人家在你的领导下是不敢不接受你的领导，如果不接受你的领导，不服从你的领导，他就没有饭吃，或者他又就有生命危险，所以是呢你领导他们还是会领导得很好。另外一种人呢，就是一种自然形成的一种领袖人物，那这就是你能够啊被人所啊恭敬，所啊尊重，所啊拥护，所服从。人家服从你并不是因为你有权威，而是呢你能够帮到人的忙，因为你能够把这个团体带好，能够使得一盘散沙的许多的人凝聚在一起，能够使得
去读完，就是这个三头马车、四头马车的这个马能够啊向着一个方向在走，那也就是说你的沟通协调的能力很强，你的感动力、感化力能强，你能够认同或者是呢尊重所有的其他的人，而还能够识货啊，还能够啊这个带动让大家照着共同的一个大方向去前进。那么这个领导的人呢，也就是说民主式的领导，民主式的领导呢，通常最好的也就是啊自然的一种领袖啊。有的时候小孩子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啊，这个小孩子有孩子王，我们在小孩子的时候就可以看到，有的呢因为力气大、块头大、声音响，这个势态很强，所以这个小孩子们都怕他，他都接受他的领导，一呼百诺，大家就要服从他的，那这种就是权威型的领导者。那有一些呢小孩子啊，他就是在孩子之间呢、啊、就是能够沟通、能够协调、能够照顾其他的人，那所以小孩子们呢也觉得跟他在一起觉得很安全，跟他在一起啊觉得这个非常的有利益、有益处，因此呢也跟他一起。那么像这种情形在小的时候就可以发现的呀。那么我们现在呢问这个问题的症结所在，就是要问我站在佛教徒的立场，站在佛法的立场应该怎么做什么样的领袖了啊。我现在告诉你们诸位菩萨啊，释迦牟尼佛就是一个最好的民主式的领导者，也是一个就是一个最好的自然的领导者。他并不是用权威的，并不是用神权来恐吓人，并不是用军权来这个威胁人、施服人，而是用慈悲、用智慧为所有的人呢带来这个平安，在为所有的人呢带来智慧。因此呢大家都聚集到他的座下接受他的领导，可是他自己始终都很谦虚，他说我呢不领众，也就是我呢我释迦牟尼佛不是领导的人，我也是呢接受你们大家所领导的，我是你们大家之中的一份子，我不是啊你们的领导人，而大家需要的共同的是什么？是啊我们共同需要的一个生活的规律和生活的原则、生活的方向。这个生活的方向、原则、规律是我想到了，认为你们需要，你们大家觉得共同的觉得需要的，你们才来的，你们来了以后你们共同的接受它，你们不愿意接受的你们可以随时离开的，没有勉强你们任何一个人呢非接受我们这样子的一种形式、一种观念，而来了非常自由的来，去也很自由的去。可是呢释迦牟尼佛的弟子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为什么？这就是接受他的领导啊，不是啊强制性的被领导，而是呢用佛法来领导大家。他以佛法为老师，不以啊他自己个人的崇拜叫人家把他当成了一个领导者、一个领袖来看。因此呢我常常鼓励现代的人呢我说一个最好的领导者最好呢自己不以领导者自居，一个最好的领导者是接受大家领导的人，一个最好的领导者就是指出应该走的路是什么，请大家认同，争取大家认同，大家不认同可以修正，大家需求的、需要的什么方向可以提出来，提出来以后成为共同的一个方向、一个原则，之后呢就是大家的一个一个中心点所在，那大家的一个目标所在，那
我们向着一个目标去走，是这样子的一个领导者是最好的。因此不是领导者，不要做领导者，被所有的人共同的观念和共同的形式生活的方式来领导，那是最好的领导者。要促成这样子的一个团体的人，那这个是最好的领导者，而且永远不会这个被人家推翻的，就是他下了台以后还是作为这个团体的精神的领导中心。企业经营管理的一些观念，有不少业界的领导人认为公司现在的局面是自己奠定的，那么事业呢是自己打拼出来的，财产呢是自己辛苦经营甚至是承担风险赚来的，而员工呢只是领他的薪水来帮他赚钱的人。这种观念使得上下之间缺乏共识，离心离德，也使得企业没有办法健全成长。因此做一个企业领导人应该具有什么样的心态跟观念，又应该以什么样的方法来与员工相处，才能够避免形成独裁呢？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为我们开示。老板呢、啊、或者是啊经营者或者是主管，多半呢他们是付出很多，他们付出资本，付出智慧，付出时间，付出了相当的风险的经验的。在对员工来讲，应该呢要感谢啊那些经营者，但是作为一个经营者来讲，经营者那就是老板了、啊、投资者、管理者，应该要有啊民主的风度，要有啊平等观念的呀想法。从佛法来讲，一切现象，一切的成就、成功，都是啊许多的因缘配合促成的。比如说，孔明要借东风，那就是因为要用火来。火攻啊，没有火没有风啊，那个火是逆向的，或者是呢根本不能起作用啊。所以孔明要借东风，东风是可靠吗？一定要从外边借来的，像神借的，像天借的，不是啊操之在孔明手上的。孔明自己能够安排的就是如何的把他的军队啊怎么样子安排调迁，但是风还是要向外边借的，向天去借的。所以我们任何事业的成功啊需要东风的地方是太多了，有社会的环境的因素，有国际的环境的因素，再加上员工之中啊许多杰出人才的呀配合和付出奉献。如果曾经是一个老板，你有钱你有智慧，没有其他的人来帮助你，你这个老板大概等等在就是手上抓了一些股票，抓了一些钞票，抓了一些支票，没有事业了，
这些示意一定呢是啊集合着许多人的奉献的力量啊或智慧的贡献呢、啊、才能够完成的。所以这个劳资之间呢是啊互动的，是互助的，是互需的，是互求的，而不是说单独的一方面呢就能够完成的。这在员工方面呢，如果没有经营者，你的智慧和资本专一，那在劳工方面，就员工方面呢，它是没有东西的。比如说我们台湾现在，我们大家觉得企业家赚的钱很多，我们把企业家全部赶走，钱全部留下来，或者是呢我们自己来吧，这企业家你们赚的钱已经够了，现在这个钱呢我们应该是我们来赚的。问题是在于企业家他是啊经验、智慧、资本、技术许多的东西把它加起来的，还有呢管理的能力才能够经营起来的。那我们把这些专业的资本主义资本家全部赶出台湾，我们台湾还留下什么？大概留下荒地一片。是，所以我们员工啊应该要对于啊投资者、经营者、专业者要啊感谢他们。可是呢对一个经营者来讲也应该感谢啊这些员工的付出啊，对员工的努力啊，对员工的合作资源呢。如果没有这些员工，经营者我刚才讲了也是无能为力啊。所以是有一些人呢觉得经营者是可恶的，资本主义之家呢资本家是剥削者，而员工是受剥削的人。那么资本家呢，这经营者呢认为啊他自己啊是施恩者，是施惠者，是施者，而他所有的一切呢都是自己的努力而得来的，而这些员工们呢都是吃他的用他的，这些员工们呢都是啊他的负担，都是啊他的寄生虫。如果有这个观念的话，这个老板一定是啊经营事业不会的久，不会的大，偶尔可能呢一时的运气还不错，运动可能有几百个几千个员工给他工作，但是呢他的时间不会持久。因为员工们呢都有啊他们自主的意识，有啊判断的能力，所以是待没多久就会跟你，好吧，你那么厉害，你那么强，那阿弥陀佛，我就跟你拜拜来了，看看你去做吧，阿弥陀佛。继续来谈一谈企业经营管理的观念。很多企业管理人呢，常常苦于找不到人才，却又常常发生不能发掘人才、不能善用人才的情形，以至于人才不断的流失，使得企业呢组织断层、规模无法扩张。一个企业领导人应该如何识人、用人跟留人，才能够落实人尽其才的理念呢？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这是个大学问。能够成为领导人，一定有人让他领导啊，才能够成为领导人。没有人可以找人，
找的人来以后如何的能够留下他，而能够使他成长，培养他，培养了以后还不会走掉，这不简单。我们首先讲，没有人的时候要找人，找什么人呢？开始的时候谁都不知道人才在哪里，那偶尔来一个两个三个人也不知道是不是人才。因此呢，开始的时候啊，先要开出条件来找人，说我现在是一个什么工作，需要什么样条件的人来担任这样的工作，来替我啊完成这样的工作，那可以公开的招聘啊，登广告也可以，通过介绍也可以。但是这个人来了就很多了，你去找一个总经理，来了可能十七八个人来应征，那你要选一个，这个就是要看技术来了。你看看十七八个人之中哪一个人最适合来当你的经理呢？那就要看看你跟这个经理，一个是呢第一个印象是怎么样，第二个呢这个经理的反应怎么样，第三个呢这经理具备的条件是怎么样，第四个是不是他很诚恳，他的意愿如何。我们呢其中呢诚恳是最重要的，技术啊是其次的，但是技术技能专业不够他做不起来的，而技术技能高但是他诚恳不够，那来了以后啊你的公司就有麻烦了，有好戏可看了。所以忠诚度非常重要，但是有的人呢你第一面见的是看不出他是忠诚度如何的，没有关系。首先呢我们呢能够感觉上这个人是蛮诚恳的，那我们就最诚恳的，而技术上或者专业的知识上或者经历上他有这种条件的话，就哪个条件最好的就用哪一个人，这个也是要碰运气的，也不完全是啊可靠，那就是人与人之间的缘了。你有福报你就能够啊一看就看准了，你不没有福报的人呢、啊、你看十个人可能是十一个人都是看错了，看走了眼的，这也那就没有办法。因为有福报的人就是跟你有缘的人，好，这个有能力的人非常忠诚的人他会来，来了以后呢他会带下来。然后呢我们要找啊普通的基层的人员来配合这个专业的一个管理的人才。那基层的人呢是也是有条件招得来的，来了以后我们要培养他，不要担心他跑掉，也不要怕说我招来的人呢花了许多的训练的培养的时间和资源，而到最后啊培养不起来，或者是培养好了他就跑掉了，这个念头不能有。你就是要投资嘛，投资把人才培养起来，一个是在这的培养，一个是呢之前的培养。那培养以后看看这里边有多少人能够用的，能够用的人凡是要用他的话一定要把他当成呢是你自己的家里的人看，那在工作上照顾他，甚至于他的身体心理的情况要照顾他，还有他的家庭也要照顾到。你这样子的推陈自腐而关怀他无微不至，像这样子的人他还会跑吗？这个薪水多少是其次，你他的关怀非常重要。如果你给他的薪水是普通而又不给他关怀，那他常常想到
离开。为什么？在这个地方还能待多久不知道。薪水这个地方是这样子，其他地方也可以，可能更好一点。如果对他非常的体贴关怀照顾，那他的困难替他解决，而在培养他。像这样子的人就能够啊，从基层渐渐地培养成呢，为你这个公司或你这个店或者是你这个团体里边呢最忠诚的、最可靠的、最好的人才。我有一个皈依弟子啊，他是一个大实业家，他主张说，人才出于内部，出于基层，一定是啊从基层慢慢的培养起来的。问题是在于啊，有一些人你对他怎么好，你花了再多的心血，他要走的照样的走，他随时跟你叛变，你对他怎么好他还是叛变。遇到这种情形的话，这是啊意中的，不是意外，因为人就有这种事情发生。那你不要失望，那对其他的人还是一样的一本初衷啊，要照顾，要关怀，要培养，要善于善待。这个样子呢，流失的人就是啊不可靠的人，让他走嘛，他应该走的嘛，他不走在里边迟早又也是不是你的人嘛，那赶他那走掉了也没关系啊，那到其他的单位其他的公司里去也很好啊，是我们培养的，这个对社会的是一个奉献啊。这样子的时候呢，走掉的人他也不会把你当成仇人，因为你是那么慷慨那么大方，那也是很好啊。阿弥陀佛。很多的企业呢，在每年农历年前后都会有人事流动的情形，有的人在领了年终奖金之后就申请离职，有的人不告而别，留下了一堆问题让公司主管头疼，甚至有的劳资双方关系破裂，恩断义绝。那么究竟老板跟员工之间应该如何相处才能维持和谐的劳资关系，甚至呢，在员工离职之后仍然能够维持很好的合作关系呢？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那劳资的关系是双方的，劳资关系啊不是利害关系，应该是呢是生命共同体的关系。老板跟员工啊应该是同一个生命，事业是共同的，而生活也是共同的，幸福和不幸福也是共同的。所以一个公司最好养成呢上下有一个共同的理念呢，来作为员工和老板之间呢是共同的认识和啊共同的一个目标以及基础。否则的话，这老板和员工各想各的，大家是想，老板是想利用员工赚钱，员工啊为老板工作就是为了赚钱，为了拿薪水。如果是仅仅是在这个方面呢作为彼此的结合的关系的话，这劳资双方一定有问题。所以个很好的经营者对于员工的观念呢，不是自己的财产，而是自己的朋友，而是自己的亲人，是啊感情的关系，不是啊是利害的关系，不是啊仅仅是啊
钱的关系，经济的关系，是伦理的关系，而不是仅仅是啊钱财的关系。否则的话呢，一定会形成啊劳资彼此是对立，互相啊是矛盾冲突。如果是对立，如果是矛盾，如果是冲突，那员工老是这个来捉弄老板是正常的了。他本来就想我要走了把你弄垮了不是很好吗？如果作为一个经营者啊，把员工当成自己的子弟，自己家里的人是自己的呀伙伴，自己的呀这理念的共同的努力者，这样子的来看的话呢，这个员工一定也有感情哦，不会的，每一个员工啊都是那么可恶的，员工也是人呢、啊。所以如果有这样的现象啊，农历年前呢、啊、拿了一笔奖金，年终的红利，结果到过年以后啊不告而别，或者是呢在拿到钱的时候就跟老板讲，老板对不起，从明年开始我不上班了，让老板措手不及，下边究竟谁来接他的工作不知道了。如果有这样的情形发生，当然不完全是，不一定就是老板的责任啊，也可能这个员工本身呢就是这样子的人，他到哪个地方都是这个样子的。最初对你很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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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目的就是希望拿一笔走，他到处都是这个样。那这种人对于老板来讲啊，应该用他的时候就要好好的打听一下，他在来这个公司之前呢在其他地方是怎么样的，操守如何，人品如何啊，心地如何啊。那如果他在其他地方也是这个样子的，那你怎么用他？还有呢，在你这个地方啊不告而别，拿着钱就跑，他下一次究竟找哪里去找工作？其他的地方找他去工作的话，可能也会问问这个老板的，所以以前在你的公司里这个人是怎么样的。除非啊这个人又去独立去了，他不是啊再去找任何其他的工作，他前边的任何经历都不需要，就去工作了。所以这样子的人呢实际上是不多的了。假如有的话，那作为一个老板的人呢一定要有啊预备的，就是危机的预备。做一个总经理，你老是看准的那个总经理，老是啊抓紧的那个总经理，董事长这是依赖这个总经理，但不知道总经理会哪一天会发生问题，不知道，相信他是不会发生问题，哪有这样的事？人有旦夕祸福，天有不测风云，有一天这个不是总经理自己个人本身的问题，而有客观的什么问题啊，他没有办法执行他的工作的职务的时候，那你这个老板怎么办？你总要有个后备的吧。还有制度健全的公司，这个任何一个主管呢随时走没有问题的，他走另外一个人拿下来就可以做的。唯有制度不健全，他账目也不清楚，上下不分明，你就是给他让他去做让他去做，而没有自己没有尽到啊监督的权，这个责任呢、啊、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走掉个总经理等于这个公司就垮台。那
问题责任不是在那个总经理，而是在你老板嘛。你怎么老板是怎么变成这个样子的呢？你怎么没有一点危机意识呢？阿弥陀佛。提到过台湾地区呢，交通意外很多，公共安全的事故也非常的多。那么减少这样子的意外事故呢，加强从业人员的心理建设、理念建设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如何来从事这方面的建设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盛严师傅。师傅您好。大家好。是，师傅就说要减少这种交通意外啊，可以让这个从事这个交通工行业的人呢，他有服务的这样的理念啊，让他们觉得说服务呢，就是事实上是要感谢这个被你服务的对象。那么这样的话呢，可能意外的事故会减少。那么在一个公司里面，是不是觉得说应该如何来进行这样子的理念的建设？这应该是呢，这个从上到下，这个完全是贯彻的。作为一个经营者，也就是最高的负责人，然后呢，各级各层次的负责人，一直到员工为止，是全体上下完全相同的。哦，为什么呢？不是说只要员工就好了吗？员工仅仅是员工的话呢，那他们不服气了，他们这个上层次的人，很自私。啊，自立不管不顾这个员工，而这是老是叫员工们呢要奉献，是要服务，要感谢，那这个下边的人就会感觉到，这是被利用了，是啊，被剥削了，那一发现自己是被剥削的，是被利用的，那他的工作情绪一定很糟糕。工作情绪糟糕，怎么样子？这个理念没有用，你念老是念这个理念没有用，这是因为这个上边的这个人呢、啊、上层次的人呢、啊、这个有问题。所以是呢，这个负责领导的人一定要坚持理念，自己要以身作则，这个不能够啊，这个就是说自尊，这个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了、啊、这样子的话那一定很糟糕。所以是最高领导的人一定是啊，这个非常啊，这个贤明的人，也就是说他是就是个理念的一个象征，他就是啊理念的推动者、实行者。那这个利益一定是均等的，所以利益一个是对顾客，这是考虑到顾客的利益，第二个考虑到员工的利益，然后再考虑到他的公司的营运的利益，这个不能颠倒过来。如果首先考虑到公司的营运，不考虑到员工，或者首先考虑到员工而不考虑到顾客，这样完蛋。所以说呢，自己的理念一定是说服务就是第一个，就是以顾客为先的这个原则啊，这就是佛法。佛法是什么呢？怎么说啊？利益众生，以利益众生来利益自己是最容易的事，而且呢最可靠的事。利益他人，作为用利益他人来利益自己啊，这是呢最可靠的利己的方法。如果仅仅是靠利益自己而剥削他人，那你到最后你一定倒霉，大家要给你啊分你的肉吃了，要分你的血和喝了。这是应该是一层一层的呀，先考虑到他人，然后呢考虑到自己的资本的盈余，盈余以后的这个钱也要
非常清楚的盈余以后做什么的，那亏损了的话会怎么办？那个一个老板要负责盈亏的一种啊，这个考虑的啊，这个经营如何经营法？那经营的时候亏了怎么办？亏了要叫员工均摊，这是错误的，那要靠老板的智慧。那盈余的是要怎么样子的处理法，使得员工们觉得很高兴，那是然后再回馈于社会，回馈于啊顾客，这样子的时候呢，这个公司一定是做得很好的，就是以利他为利己的不二法门。整个公司的一个正确的企业文化呢是非常重要的。是这样子啊，这个企业的一种观念啊，那个老板兢兢业业的来为这个公司服务啊，他一定不能够老是想到说我是要赚多少钱为我自己财富，他一定要想到这种事业对这个社会对这个世界的人有多大的利益，以他自己的智慧和能力能够奉献给这个整个的世界。他这个人的财富呢，是只是说他是来经营的，他不是经营他自己的钱，是经营的社会的整体的钱。要有这种观念的话呢，这个人呢一定成功。是说我们说这不仅是一种观念哈，也是一种智力，就是一种合乎就是真理啊，就像师父讲说，以利益众生来利益自己的话才会获利，是不是？这也是一种智力。是这样子啊，有的人认为呢，这个我们出家人呢、因为没有儿孙，所以呢可以说风凉话，这个我为你们大家的，所以说呢我不需要东西，死了以后我也不需要留下什么遗产，这个一切都是归于社会，大概容易。但在家人大概做不到，其实在家人也可以做得到。在家人呢是把自己经营的所有的一切是归于社会，自己的儿女是很简单的，把他抚养长大教育好了，他们自己有工作，他们自己能够独立，这个不需要自己一定要赚多少钱给留给儿孙。那如果是企业家们或者是那一些经营者，经营什么，经营交通事业或者什么事业的人，也可以学习这种精神。是学习这种精神，这个公司一定经营的会很好。很多人供奉诸佛菩萨，一心盼望的只是佛力加持，能够降福消灾，财源广进。但是祈求者的发心如果是基于私欲，就没有办法跟诸佛菩萨的慈悲心契合。一般人追逐金钱的动机虽然各不相同，但是金钱所能换取的欲望满足，无论是精神或者是肉体的，都有如麻醉品一样令人沉溺其中不可自拔。那么究竟如何才能够从追逐金钱的游戏中挣脱呢？我们现在就恭请圣严法师为我们开示。常常听到说啊，有钱能使鬼推磨，这个钱的魅力啊实在是太大了。往往有人说啊，人什么都可以，就是不能够穷，一穷以后呢你什么也没有了。因此呢认为人生最大的保障就是财产，就是有钱，有了钱以后呢地位可能也会买得到，势力可能也可以追求得到，名誉名位名望也可以啊买得到。所以金钱就是万能。那么在特别是像今天这个时代啊，就是物质文明和金钱主义
以及呢公理主义啊抬头的时代，大家都是希望啊能够发财，大家希望啊能够有更多的财产，并不仅仅是为了生活的，就是为了拥有金钱，就是拥有地位，拥有金钱就是拥有保障，拥有地位是一定需要拥有金钱的，这样子的一种想法。这不仅是我们台湾呢，就是在世界各地呢也是一样啊，就是资本主义社会是如此，其实共产主义社会今天也是这个样，在大陆是共产党的社会，他们也是在追求财富。那这个所谓国富而民强，民强啊而国富，国家的财源多啊，你这个人民呢就比较生活的舒服一些，所以是为国家而争取财源，而啊争取财富，这没有什么不好。而为众生呢能够赚钱，这没有什么不好。问题是往往呢这是为了个人的私利，或者个人的家族，或者是个人的一个小小的团体，而啊不择手段的来争取啊财产，这个实在是啊会自害害人。在短暂的时间呢得到的财源，得到的财富好像是已经得到了，但是在长远的时间来看呢，自己也会反受其害。所以有人问我说，圣严法师要不要钱呢？我说你想呢，我说我现在呢钱呢小钱要，大钱也要，大钱要小钱呢也不放，我都要。因此呢有人讲圣严法师今天是大小通吃，那我是要钱的，我不要钱我怎么能够啊做弘法利生的工作呢？社会的工作，文化的工作，以及呢我们做一些所谓净化人心的工作，我们都是需要钱的，钱还是要。这钱从哪儿来的？不是变戏法可以钱来的，不是用魔术可以钱来的，不能够是因假钞而就是钱的。钱本身叫做货币，它是一定是代表着有东西在那儿才是个价值，因此一定要努力于生产呢。生产以后你这个钱呢才是真正的钱，如果不努力生产的人钱拥有很多的财产，这个钱是有问题的，那等于是都是白纸没有用的。所以我们呢财产是需要的，但是呢追求财产是怎么追求法要考虑。可是我们一般民间来讲啊，说求神拜佛，特别是每一个人家都拜土地公，说有土时有财，为了做生意的人呢能够生意平安，生意顺利，所以家家做生意的人都会供什么土地公。为什么这个信仰观念呢是农业社会啊造成的，所以因为有土是有财，是这样的一个观念来的，所以拜土地公是有财源进来的。当然如果说我们什么也不做，不用头脑，没有资本，就是拜土地公，土地公啊你有钱来吧，土地公啊你有钱来吧，绝对是错误的。有土是有财的原因，因为农业社会你有土地要去耕作，耕作之后呢它会生产粮食，那就是我们的财产，就是我们的生活的保障。所以意义是这个样子，原来的意义啊不是说拜个土地公那就有钱来的。
但是拜土地公之后，我们有个新娘在那，认为拜了以后啊，以后就有财产进来，这种观念好不好呢？我想呢，并不是什么不好。如果那个印尼懂了的话，懂得道理以后，拜土地公是一种象征，那我想我们呢，为有求，为个人求，而不害人，那没什么不好。那么为家庭求，而不害他人，那也不错。如果为我们这个团体求，而不害人，那很好啊，那个更多人呢、啊。如果为我们社会大众求，为人类求，为世界求，那不是更好吗？我们大家都发财，那不是很好吗？说人人都发大财，那我们这个社会不是更好吗？不过发财的原则，请不要伤害到其他的人，不要损失到其他的众生，那这是慈悲，那是这是智慧，那这是福报，那是就是修福积德。否则的话，发了财啊以后啊，反而自己损德损福，那何必要发这个财？